现在这地里又来韭菜花了啊，感觉还是挺大。哇，看，这叫大瓜，比瓜还嫩呢。哇，这儿有一个，像这张瓜还不太好吃，长得黄黄了、老老了的能吃。哎，这儿的。这个瓜也不老了，不老摘的了。哦，上面那儿一米子两三的，给洗摆两角嘛，这个还能吃。这西北地里就是好几种花生。哇，今天还是不累啊，你看，今天挺臭。这花生挺不了多长时间都能好了，看这包里可摘了，好点好点回去摘摘，然后要煮着吃吧。乖了，这个西瓜真大，应该熟了吧？乖了，这个地几个这么大西瓜，哎呀，没摘，你看见没？昨儿一个大的给烂了，你看。摘的晚了，没发现，这个是这么大一个给烂了。你看，这里头也都长红了。你看，这个摘了吧？哎呀，这么大一个西瓜，没想到这地里长这么大一个，有西瓜有北瓜，哇，这儿有一个。熟了呗，这个就是小，这个应该熟了。这看这还有呗，这上边地里芝麻地还有嘞。这几个我跟你说，我摘瓜给摘西瓜，这去看上边地有呗，有了得给建军打个电话，叫建军开三轮来把我拉回去的。也不摘了吧，这个西瓜。这个也不知道熟了不熟，你看这个，看熟了哎，听到这个音了，也不知道熟不熟这个西瓜，叫给厂叔打个电话。我家伙摘个啥西瓜，摘一个北瓜，一会儿再摘一个北瓜，叫厂叔来这拉我来把我北瓜往回沉嘞。厂叔，停，停。哎呀，热的，咋上午你也不回去？不是，我来地，我说这去看看西行的，来地给还要。摘个瓜，我说好个花生吧，谁知道地里还有这么大一个西瓜，你看见了呗、哦、你说叫我背，我能背的吗？就是，我家伙真大，这给它没了，熟了呗？你说谁知道真熟了？那儿还有一个的，一个我还说叫你看看熟不熟，不管熟不熟吧，在地长吧，日里再赶快走吧，把给水牢放那儿，放堆里，这个得要是那个啥，一个人都坏了，把给水牢啊。这个花墩儿啊，这个了搁沉，我家挺沉的。你顶上是一脚棒，好一把花生给黑呀。哎呀，你给黑掰了一蒙菜。这个瓜不怕沉，这个瓜。这个瓜放的花生秧上吧，开给搁的那些叶都不用啥。哎，这花生长还挺饱和呢。这是小料山。哦，这啥小料？咱今年就种这一了。啊。还是那种白沙豆。还是挺饱和。嗯。哎呦，哎呦，冲水了！哎呦，最后这几个山花是啥？在那又跑是新车上的，
黄瓜是秋黄瓜，这个跟那个是不一样的。剩这结了，带着我把猪，这不连没有一个好的，你看，就是这样的，啥好的，给那花生放一点来吧。奶奶，俺拿个瓜，把这脚包俺拿着，正好去城里有点事了，把这俺拿着去了。地里去了。小燕大姐，你卖的花椒，你怎么卖过去的？我说是，这沉甸甸都是人家。这卖都是人。哦，常叔下地窖里边把这姐谁试试，条条都量大好的。卖不了。我把那往里头。你这够他皮几天了？什么的？把这个水接下来吧。我们拿着了，我在家去把麦子。我切两两。去吧，赶紧干去。你回去吧。